小玻璃，小玻璃，妈妈买了两个好吃的苹果果冻，来，你一个，拿着，可别给你姐姐知道吗？来，你一个，也别给姐姐知道吗？一人拿一个吃，妈先去拿个快递哈，我先走了。弟弟，弟弟，我刚刚买了一个糖葫芦，吃完了不给你吃。哎呀，你吃的什么？这个啊，这是果冻呀，我最喜欢吃果冻了。嘿，我要吃果冻。哎，给我，给我啊！我要吃两个果冻。小朋友们，点点小心，谁叫够妈妈？你说什么？点小心，谁叫够妈妈？让小朋友点这里的小红心小加号，告诉妈妈呀。对呀。哪个小朋友敢点？哪个小朋友敢点的话，我就用锤头锤他们的鼻子。鼻子给吹流血，让他鼻子流血。小朋友才不怕，小朋友不怕，哪个小朋友不怕？你看，没有一个敢点小红心跟小加号的吧？我要开始吃喽！这个给我，不可以！有个小朋友，他竟然不怕我，他把小红心点亮了。小朋友给点。哎呦，把小家伙给消失了，我得赶紧跑，我去他们家推他们的鼻子。小玻璃，你跟弟在这里哭什么呀？我姐姐把我的果冻全都偷吃了。你姐把你果冻给偷吃了？你弟也给偷吃了？是的。这根竹签是不是就用竹签插着吃的呀？是的。我在大街上刚捡到的，我看到有小朋友点这里的小红心小家伙了，你姐姐不会去他们家揍他们去了吧？我的天呀，你姐那个坏丫头要把小朋友鼻子吹流血可怎么办？哎呀，手机下的小朋友，小朋友们赶紧回家，给我关上门，可别让他姐姐人把你们鼻子吹流血。你看那两个小朋友回家关上门去了，你姐就去吹他们鼻子的。看手机的小朋友赶紧回家关上门哈，他姐吹你们鼻子就会吹流血。